大家都知道，吸烟对肺部的伤害是很大的。经常吸烟会让肺部堆积毒素，使人出现咳嗽、痰多的情况。那平时该如何养肺呢？可以多用2物泡水喝。金银花茶，金银花呀是常见的一种花茶，它的药用价值很高，可以入肺经、心经，具有清热解毒、润肺化痰、消炎止咳的功效。经常吸烟的人多用金银花泡水喝，能帮助保养肺部，预防肺病发生。罗汉果茶，罗汉果呢其实是一种中药材，药用价值很高，味甘性凉，具有清肺润肺、化痰止咳、润肠通便的作用。吸烟的人如果有肺火旺、咳嗽等症的，就可以用罗汉果泡水喝，能够起到保养肺部的作用。如果你有胸闷气短、经常咳嗽的情况，就要小心，可能是肺不好了。可以多用食疗的方法养肺，还要多进行运动锻炼，这样有助于预防肺部疾病。总是有嗡嗡的响声，这是一件令人烦恼的事情。那今天教大家2个小动作，对击退耳鸣有帮助。下面我们就一起来学一下。动作1，先将双手对搓搓热，然后用掌心捂住耳朵，让手掌和耳朵完全的封闭，按压之后再迅速的离开，这样反复做30到50次。那这个动作可以促进耳部的血液循环，对缓解耳鸣有很好的作用。动作2也是用2手手掌按住耳朵，然后将拇指放在脑后，其余4个手指轮流的敲打后脑勺，这样做2到3分钟。那这个动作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刺激末梢神经，对缓解耳鸣也有很好的作用。那这2个小动作简单方便，老年人呢可以每天这样按摩按摩。如果是很多人喜欢吃的水果，营养丰富，对身体健康有益。但是有的人会有疑问，水果在饭前吃好还是饭后吃好呢？对于很多减肥的人来说，喜欢呢在饭前空腹吃水果，而且吃完水果就不用再吃饭了，这样啊对肠胃健康是很不利的，而且也不是什么水果都能空腹吃，比如柠檬、柿子、橘子等。如果空腹吃这些水果，很容易刺激胃黏膜，使人出现泛酸、胃痛的情况。除了酸性水果不能吃，含糖分高的水果也不宜吃，不然这些糖分吃进身体里，很快就会转化为葡萄糖，很容易使人发胖。既然饭前吃水果不好，那我就饭后吃吧。饭后立马吃水果也会给肠胃造成伤害，还容易使人出现胃胀气、便秘等情况，也会加重胃的消化负担，所以大家也不要饭后吃水果。那正确的吃水果时间应该是在饭前1小时或者饭后。大家都知道，想要呼吸好，那么肺就要好，所以不管什么时候、什么季节，我们都要好好的养肺。肺不好的朋友可以常吃一种食物——百合干儿。百合呢，很多人都熟悉了，用来煲汤啊、做菜啊、熬粥啊都挺好的。其实呢，用百合干泡水喝有很好的养肺、润肺、宁心、安神的功效，所以呢，肺不好的人可以经常的吃一些。那想要肺更健康，除了用百合干泡水喝，还要少做2件事。1. 少忧愁。如果你总是悲伤忧愁，这样很容易消耗气阴，对肺部有很大的伤害。2. 少抽烟。香烟呢含有很多对人体有害的物质，长时间吸烟会导致肺中堆积大量的毒素和垃圾，对肺部健康不好。所以呢，平时应该少抽烟，久而久之就导致心肺功能不好，再加上抽烟、空气污染等因素，很多人肺部都处于不健康的状态。肺不好的人通常会有3个变化，大家可以对照看一下。变化1：早上起床频繁咳嗽。很多人早上起床后会有频繁咳嗽的问题，尤其是长期吸烟的人，出现这种情况就要考虑可能是肺部受损了。除了早上，晚上睡觉时也会不断咳嗽，这时需要尽早检查。变化2：手臂酸痛。如果干活比较多，手臂可能会出现酸痛的情况，那这种情况休息一下就会缓解。但如果不是手臂无缘无故的出现酸痛，这也可能是肺部受损的信号，尤其是晚上睡觉时，疼痛会特别明显。变化3：皮肤干燥。中医认为肺主皮毛，如果肺部出现问题，那么皮肤可能会变得干燥、暗淡、没有光泽，同时还可能会有鼻子出气不顺畅的情况。若你有这种情况，也要提高警惕。
那肺不好的人要多注意调养，平时注意少熬夜、少抽烟，多吃一些清肺润肺的食物，比如百合、金花等。还有保持一个好的心情。对了，天气呢比较干燥，这时我们的肺部就很容易受到伤害。那该怎么养肺呢？不妨常用下面2物泡水喝，有很好的清肺化痰的功效。第一种，百合花。说到百合花，大家第一印象都是它长得非常好看。其实百合花有很高的药用价值，是很好的清肺补气的食物。肺部不好的可以呢用百合花泡水喝，能够滋润我们的肺部，有润肺止咳的作用，能够帮肺部做个大扫除。第二种，罗汉果。罗汉果相信有些人不太熟悉，罗汉果又叫金不换，营养价值非常高，其中含有丰富的葡萄糖、果糖以及多种维生素。肺不好的朋友也可以用罗汉果泡水喝，有很好的润肺止咳、清肺化痰的作用。平时比较容易上火、喉咙痛的人都可以用罗汉果泡。现在很多人呢喜欢喝酒熬夜，那时间长了就把肝给熬坏了。肝是负责给身体排毒解毒的，如果肝脏不好，那么健康也会受到影响。那今天木子给大家推荐一个小动作，可以帮助清肝去火、养肝护肝。这个动作就是拍打腋窝。首先我们自然站立，双脚分开和肩膀同宽，然后抬起我们的右手，用右手抓住左侧耳朵，再用左手去拍打右侧的腋窝，拍打49下，再换另一侧，用同样的方法拍打49下，拍打力度适中即可。那这样拍打腋窝有排肝毒、降肝火的作用，能帮助养肝护肝，让气色也越来越。很多人经常感觉到郁闷、压抑，其实这可能是肝气不通了。那想要知道肝气通不通，可以看2个地方哦。一，看嘴巴。大家呢可以把嘴巴闭上，感觉一下嘴唇内侧，如果发干，就可能是肝火旺了。2，看眼睛，如果眼睛经常的发干发涩，这也是肝气不通、肝火旺的表现。那下边再教大家一个疏肝理气的动作，那就是敲肝经。肝经在大腿内侧，也就是内裤线循行的位置。大家呢可以坐在椅子上，将一条腿放在另一条腿上，然后手握成拳，用拳头从上往下敲打，左右交替敲打5到10分钟。这样敲打肝经可以帮助畅通肝经，疏通肝气，能让你睡眠变好，心情也变好。肝脏有很强大的排毒和解毒功能，所以我们要好好的保养。如果肝脏不好，平时呢一定要注意饮食。记住少吃3种食物，肝脏或许会越来越好。腌制类食物，腌制类食物中含有大量盐分，如果经常吃会加重肝脏负担，不利于肝脏健康。所以肝脏不好的朋友最好不要吃腌制类食物。油腻的食物，肝脏不好的油腻食物也要少吃，因为吃得太油腻也会加重肝脏负担，在一定程度上会损害肝脏。含蛋白高的食物，蛋白质本身对身体是有好处的，但是对于肝脏功能受损的人，建议少吃高蛋白食物，也会给肝脏加重负担，对肝脏健康不利。除了少吃3种食物，还可以呢多吃2种食物。第一种，绿叶蔬菜。绿叶蔬菜中含有很多营养物质，经常吃有很好的养肝护肝的作用，比如菠菜、芹菜等。第二种，含有维生素的食物。生活中很多水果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C， 比如苹果、荔枝等。那经常吃这类食物对肝脏也有养护作用。哑巴器官，如果肝脏出现问题，我们是感觉不到疼痛的。不过我们可以根据身上一些异常变化来判断肝脏是不是健康。1，眼睛发痒。中医认为肝开窍于目，如果肝脏出现问题，那么眼睛也可能会有不舒服的情况。若是眼睛经常干涩发痒，甚至有疲惫肿胀的感觉，就可能是肝脏发出的信号了，需要及时检查，好好的保养肝脏了。2，皮肤发痒。平时如果不注意个人卫生，或者是出现过敏症状时，皮肤可能会发痒。但如果排除这种情况，皮肤出现瘙痒，同时还伴有明显变黄的情况，就要小心，很可能是肝脏出现了问题。因为肝脏出现问题会影响排毒和解毒功能，如果体内毒素没有办法及时的排出去，就会堆积在体内，这样皮肤也会受到影响，所以大家要注意。
上面这2处发痒，如果你一个都不占，那真替你开心，说明肝脏还算不错哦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大家还有什么疑问或者是建议，可以在评论区给我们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